在这个视频里，我会教你如何消除 iPhone 上的病毒警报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请考虑订阅并点赞。当你在 iPhone 上上网，突然弹出像这样的提示，说检测到了某些病毒时，你必须立刻关闭 Safari 或 Google Chrome，千万不要点击任何地方，因为这基本上就是一种诈骗手段。如果你点击了任何地方，你的 iPhone 就真的可能会感染病毒，所以你必须马上关掉它。现在我来告诉你该怎么做。首先进入 iPhone 的设置，然后向下滚动到底部，找到应用程序选项。接着找到 Safari 应用，它是按字母顺序排列的，所以找字母 S 开头的，然后点击进入。进入后，滑动到屏幕最下方，点击高级，就是这个选项。接着点击第一个选项，也就是网站数据。这里会显示你的浏览数据，你必须把它们全部删除，一定要删掉，因为如果它们留在历史记录里之类的，可能会以某种方式再次回到那个页面，所以最稳妥的做法就是删除。点击最下方的选项，然后点击这里显示的红色文字进行删除，等待加载完成。现在已经删除了。现在返回上一集，从左向右滑动，接着找到这个欺诈网站警告选项，把它开启，确保它是绿色的。如果你发现它是关闭状态，就点击它来开启。接下来我们要检查一下，既然你访问过那个页面，是否真的在 iPhone 上下载了病毒。为此，我们需要查看两个地方。第一个是 iPhone 的文件，就是那个叫文件的蓝色文件夹，找到它，就是这个，点击进入，然后你需要寻找任何你不认识的文件。通常这些文件会在下载文件夹里，所以如果它出现在任何地方，比如这里，点击右下角的这个文件夹。为了让界面和我的一样，如果显示成这样，点击左上角的箭头，再点一次就会出现这个屏幕。现在点击下载，在这里寻找任何你不记得自己下载过的文件，比如这个 DigiSpain。现在你要做的就是长按它，然后点击删除，也就是最后一个选项，点击删除，把它删掉。对所有你不认识的文件都这样做。现在这还没有被彻底删除，你得返回，就在这里。再返回一次。现在点击最近删除，就是这个选项。点击右上角选择，这是第一个选项。接着点击全部删除，这样就能彻底清除你之前删掉并放进回收站的所有文件和病毒了，也是个备选。第二种是查看你的日历，许多 iPhone 病毒是通过日历入侵的，所以点击进入并检查日历中是否突然出现了一大堆事件，这是感染病毒时的典型现象。为此，你需要点击这里的日历图标，然后找到你订阅的日历。正如你所见，这里写着订阅，你需要查看已订阅的日历，如果不认识其中任何一个，就取消订阅。为此，你需要点击出现的这个图标，在页面底部会看到一个按钮，我这里没显示，因为这是个正常的节假日日历，但在屏幕底部你会看到一个按钮，就在最下面，很容易找，就是用来取消订阅的，点击它，订阅就会取消。最后，如果你使用 Google Chrome 浏览器，刚才我们看过了 Safari， 现在打开 Google Chrome 并清除历史记录。为此，你需要点击右下角的3个点，接着在这个栏目中你会看到历史记录，找到它，点击进入，然后点击左下角的清除浏览数据，在时间范围这里选择涵盖你访问那个页面的时间，如果不确定，就选择时间不限，然后点击清除。以上就是全部内容，希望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我们下期再见。